再看到阿美族传统庆典之一捕鱼季，从六月份开始，在花莲市区内的12个部落陆续登场。而8号上午，市长魏家彦也在原行科长江敬贤的陪同下，依序前往基固、新夏，还有达苏、达苏南等部落，要陪同族人们参加祭典，也颁赠奖金，祝福部落年年平安丰收。阿美族部落多半临海或靠近溪流，因此捕鱼以海洋为食，也成为文化里重要的一环。每年在丰年祭前，各部落总会办理捕鱼祭，来感谢海神以及天地神灵。而从六月份开始，也在花莲市12个部落陆续登场。那我们也希望说，透过这样的传统的一个文化的一个节日后，让我们的孩子们更能够了解到捕鱼祭的一个重要的一个部分，那也预祝我们所有的部落都能够庆丰收。那刚刚也体验我们捕鱼的用的一个捕鱼网，那其实真的非常的有趣，那也希望说未来在部落的孩子们都能够体验我们传统捕鱼的一个方式。8号上午，市长魏家彦也在原行科长江敬贤的陪同下，依序前往基固、新夏和达苏、达苏南等部落，陪同族人们参与祭奠，也颁赠礼金，祝福部落年年平安，年年丰收。记者徐丽琴，花莲市报道。